您知道秋乏对人体是一种保护措施吗？这个秋乏现象其实也是人体的一个保护性的一个措施，就是说你过度消耗了，现在就让你要觉得困了，让你回补这个过分消耗的气血。您知道秋季不能补得太滋腻吗？秋季的补养跟冬季的这个大补还是有区别的，秋季还是要平补。你就说你可以补了，但是你不能说我补羊肉啊，或者是大温大热的，其实还不适合。为什么秋季最容易伤肺？因为秋季雨水少嘛，气候干燥，那么而且我们说肺是属于焦脏的，它是喜润不喜燥的，那么这个天气呢，尤其容易伤肺。老刘现场教您做一道椒盐鸭架。本期节目特邀著名的肝胆医师王琼老师和您聊聊立秋过后如何养生。今天是24节气的立秋，古代把立秋分为3候：1候凉风至，2候白露生，3候寒蝉鸣。是说立秋过后刮风时人们会感觉到凉爽，随之早晨会有雾气产生，然后感阴而鸣的寒蝉也开始鸣叫了。这个古语告诉我们，从今天起，炎热的夏天即将过去，秋天即将来临。欢迎各位收看由鲁花花生油独家冠名播出的饮食养生会。今天立秋了，立秋是我们24个节气当中，它是第13个第13个节气。到了立秋，就说明夏意将去，秋意渐浓，没有啊，七月流火，它很热呀，秋老虎，秋老虎，对，就秋后一伏，热死人，是，就秋后还有一伏呢。到了立秋的时候，我们中国人有一习惯，得补了。对啊，贴秋膘。对了，然后呢，在饮食啊，在各方面都要有所调整，要准备进入渐凉的季节了。到底应该怎么来做一些生活的调整呢？那我们还是有请著名的肝胆医师王琼老师。王琼出身于中医世家，毕业于上海医科大学临床医学系，现为肝胆科医师。他精通中西医及营养学，对日常养生有自己独到的见解和方法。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主持人胖胖、央视著名主持人王小谦、新锐主持人李佳念。欢迎大家。到了立秋了，秋字儿你看，禾火，禾就是禾苗的意思，是，就讲的是农作物，火就是丰收，已经成熟了，就是农作物成熟了。中国4600多年的这个农业史啊，就是靠在秋天收获、收割。有的古迹里面也把秋啊，说为什么叫秋呢？加一个提手旁叫鸠，它也是收纳的意思。秋天你必须要为过冬做准备，该摘的摘，该藏的藏，该收的收，就到了秋了。这立秋好像是那个说是到了黄金135度还是多少度，此为立秋。到了立秋的时候，我们中医的讲究就多了哈。对，就像那个阳消阴长嘛，这是个转折点。然后我们说春夏养阳，秋冬养阴，这个时候就开始要养阴了。而且好像在中医里面，这立秋这估计啊，它应该还有一个词儿叫长夏。中医分5季，中间有一长夏，就是这个时候。然后就像现在我们说的那个夏天过去了，其实人的新陈代谢啊，就进入到一个新的这个阶段了。夏季其实有一个过分耗气耗血的那个过程，蒸发。对。然后到了秋季呢，就慢慢的我们人体开始要补养了，来维护它了。那么我们所说的这个秋乏现象，其实也是人体的一个保护性的一个措施，就是说你过度消耗了，现在就让你要觉得困了，让你回补这个过分消耗的气血。就要把过分消耗的给补。
对，而且关键是后面有一冬，它要为冬天做准备，做个过渡。那为什么会乏？还是我们消耗过量了吗？过量了，夏季因为气温也是很高的，然后人的这个代谢也是增速的，然后过分的消耗了一些气血，所以说我们到了秋天就开始慢慢的要做一个补养的一个过程。夏天是挺消耗的，你比如说有人苦夏嘛，我觉得就有点像机器不堪重负之后的一种懈怠，一种就是半停滞状态。对，它就到了夏天之末嘛，为苦夏长夏，就是你消耗的差不多了啊。对，秋季呢，气候干燥，为什么容易伤肺呢？因为秋季雨水少嘛，气候干燥，那么而且我们说肺是属于焦脏的，它是喜润不喜燥的，那么这个天气呢尤其容易伤肺，而且我们说秋季呢又是对应了这个肺脏。它是对，因为我们说四季还是有对应的嘛，就像刘老师说的，为什么要多一个长夏出来？其实是对应五脏的，五季对应脏。本来就是四季，后来大家一算，不是脏多了以后，再弄一季出来。还好没摘一脏出去。是，本来想来着，摘不出去算了。所以尤其到了秋季，我们说尤其是要养肺的、润肺的。那是不是在南方会好一些呢？像我们那边，不管武汉、四川、重庆，都湿度挺大的。相对北方来说，肯定是要好一点。我们得先弄清一个概念，怎么就伤肺了？就肺怎么着就会被伤？容易咳嗽，在这个秋季。秋季是特别容易咳嗽，就有事没事他自己就对干咳两声，容易出现皮肤的干燥。对，这个是有的。而且因为天气的干燥，风尘也会变得大，呼吸道进入到肺之后，一定也会伤。我想，对，因为中医的理论是肺主皮毛的嘛，就是说你这个里面的这个呼吸系统是归肺管的，其实你身体的你这个皮肤也是跟肺有关系，所以为什么秋季气候干燥容易伤肺，其实伤的是我们说中医上的理念的肺，整个呼吸系统、肺经，包括皮肤。所以秋天容易挠痒痒，是特别干起那个白苔壳，对。秋季是要贴秋膘，秋季一定要吃肥肉吗？不是立秋的时候。其实它是贴秋膘的说法，这是从很古远的说了，是慢慢的要让人体储存一些能量过冬的。但是呢，你进补也可以，必须要先进行调理脾胃。夏天吃的少，也不是光鸡来肉，它不适应，也受不了。对，这个以前好像说过，脾胃主运化，如果你的运化不好，那么吸收的也就不好，消化的也不好，排泄的也不好，所以你要先把运化功能调理到位，这个进补才是有效的进补，否则是无效的、无用功。说的非常对。那怎么个调理呢？调理脾胃，其实我们可以就像我可以提供一个这个小方子，就像山药、茯苓、红枣。然后你加一点粳米，然后可以熬成这种薄薄的这种稀粥，那么这样就可以健脾胃了。那多少顿多少天算调理好了呢？一般来说3到7天，连着吃那个东西吃3到7天，3到7天那个东西其实不难吃的，不难吃吗？粳米你该吃肉还吃肉，对，红枣早饭吃，然后那个山药和茯苓熬粥，其实是很好喝的，干淡的。甘甜味的，听这些材料都知道，这一定很健康和调理脾胃。对，而且你不用很大量的，只是小小的。这我们家每季到了秋季啊，都会开始那么3到7天，就像你要吃饭了，你这个吃菜的同时，你就来这么一碗小小的养生粥。所以像人家王大夫他们家里有诊所，对，到立秋的时候呢，就开始在门口施粥。组团去，下次给我们派点儿，谢，大家都喝点儿，对大家都好。秋季为什么不能够补得太滋腻呢？哪个季节能啊？过去都说补秋膘嘛，这为什么不能够腻一点？秋季的补养跟冬季的这个大补还是有区别的，秋季还是要平补。你就说你可以补了，但你不能说我补羊肉啊，或者是大温大热的，其实还不适合。毕竟就像您说的，这个秋老虎还在，其实热还没退。那么这个时候呢，人体呢又缺乏一些这个我们说能量了。那么这个时候是适当的补，但是必须是平补。秋季养生1，
经历了酷热的夏季，在饮食等各方面会对人体的脾胃功能造成影响，因此进入秋季应该为身体补充能量，维护身体的正常功能。秋季适当的平补是恢复和调节人体各脏器机能的好时机，千万不可补得太滋腻，这样会导致消化器官功能的紊乱。可以用山药、茯苓、红枣、粳米熬成稀粥食用，对调理脾胃有一定的功效。秋季宜食的果蔬，梨加花椒，这怎么吃啊？这怎么吃啊？哎呦，治疗风寒咳嗽。这应该是炖汤吧？对，这是过去梨加冰糖，或者百合、冰糖雪梨嘛。我也没吃过麻梨。麻梨，对呀。吃完以后就很麻利。哎呦，对，就不咳嗽了，就办事很麻利，是吧？嗓子也很麻利，不咳嗽。而且很特别，是秋季宜食的果蔬。那这个方子在平时喝就不能治咳嗽吗？这个咳嗽尤其就是说秋季比较多一点这个秋季比较多一点。风寒咳嗽。对，风寒咳嗽是怎么着？是煮水吗？炖，其实是炖。你可以有2种做法，一种是把那个核，这个梨一切2半，把这个核给去了，然后花椒放对10颗、20颗放在里面，合起来一起炖20分钟、30分钟，那可以炖完以后是喝汤还是吃肉啊？喝汤，梨可以吃，把这个花椒给去了。这其实有一点治疗效果的，对，这是我们南方的一个民间方子，治疗风寒咳嗽效果还蛮好。因为花椒是一味药。对。梨加藕加蜂蜜治疗干咳，痰中带血。就咳的蛮厉害了，有一点点血丝。但这个我们介绍的都是食疗方，你就真正严重的还是要到那个医院这个治疗，这个都是辅助的治疗。其实我发现这2个方子里边都有梨，是不是有事没事在秋季的时候我多吃点梨润肺，很好呢？对，梨是润肺的，而且是应季水果，非常好。你看那个把季节和水果搁到一起的，做成有疗效的食品，秋梨膏。对，非常流行现在。你除此以外，你能找出一个跟季节相关的名字搁一起的吗？不行。西瓜霜没有。西瓜霜没有季节啊。而且冬瓜霜呢？那冬不是讲季节，那就跟瓜挨一块儿的。老师，我有一个问题很想问呢，就是梨，我平时在家也会煮梨水梨汤。我平时就有一个疑问，有人告诉我煮这个梨汤就梨水，我会切成块煮嘛。有人告诉我用白砂糖，有人告诉我要用冰糖。那到底是用冰糖对还是白砂糖？肯定是冰糖。要看你们家目前有什么糖。但最好还是用蜂蜜吧，冰糖最润。冰糖蜂蜜不能熬的，不能熬。对。而且我们常说的是冰糖雪梨。对，都是冰糖。因为冰糖和白砂糖的成分不一样，还是应该用冰糖。好嘞。秋季宜食的粥薏仁粥。薏米和米按照1:2的分量混合煮粥。对，因为我们说薏仁其实是一个挺好的这个药食同源的一个食材。前面不是说到这个肺燥它容易咳嗽，那么也容易引起这个皮肤干燥的。薏仁其实在美容养颜这个方面其实做得很好。我知道它好像是有去水肿的功效，有祛湿，有利湿的。利湿的话东西就多了，冬瓜、对，咖啡、红小豆都可以利湿。但是这个薏仁是不是有点吃了不消化？像这为什么是按照1:2，其实就有这个考虑了，因为它是一个难消化的。那么如果你是一个胃比较寒的，因为它是一个干凉的一个食材嘛，对，那你就可以加一点红枣，或者加一点那个枸杞进去，凉温，这个就平衡了。玉竹是什么呀？玉竹6克，大米半杯，混合煮粥。玉竹是什么呀？也是一个药材。干的竹子呀？不是。它是一个药材，干了之后不是干的竹子跟竹子没关系，它是但是它切片之后是白润的、半透明的一个植物的根茎，去药房买得到吗？对，就是去药房。什么植物的根茎啊？玉竹。
哦，就叫玉竹。叫玉竹。哎呀，这真孤陋寡闻了，这确实不知道。它叫玉竹，它不一定是竹，就像叫熊猫，它不是猫。是。对，叫鲸鱼，它不是鱼。对，那个大鲸鱼，秋季一时的汤，蟹壳粉汤，把吃完的蟹壳或者虾壳用搅拌器打碎后加水熬30到40分钟，过滤掉蟹壳后食用。这是这个多难喝。是啊，听都没听过。加一堆蟹壳。要加，它这个其实要加一点米汤，浓米汤的。哦，用米汤来煮。其实这个就是那个法式的 lobster bisque， 就是龙虾汤。其实我们就稍微做了一些改良，它不是原始的，还要加黄油啊、奶油啊，它味道是非常很鲜美的。但是加了太多的这个奶油和黄油，对身体我们说，不是太养生。那我们可以换，就这蟹壳虾壳到哪去找啊？自己吃哎呀，你到底捡嘛？吃剩下来。你上刘一伟家外头捡，冬季不吃蟹了嘛？不过到武汉那个虾呀、蟹的壳是满地都是，堆成一座山。对呀，胖最爱了。武汉夏天就吃虾。那个秋冬季节就吃蟹，特别多，对，又便宜又好，很便宜。是你们那个叫什么岛来的？我忘了，就是梁子岛。梁子岛，对，那儿吃蟹。秋季养生2：梨加花椒。将梨从中间切开，去掉梨核，把10至20颗花椒放入梨心后，将梨合拢，放入锅中炖20分钟左右取出。吃去掉花椒后的梨子，对风寒咳嗽有很好的功效。梨加藕加蜂蜜，将梨和莲藕一同榨汁后兑蜂蜜饮用，有健脾、清心、润肺的功效，对缓解干咳的症状有很好的效果。薏苡仁粥，把薏米和米按照1:2的分量混合煮粥，有很好的祛湿功效。玉竹粥，用玉竹6克和半杯大米混合煮粥，有滋阴润肺、生津止渴的作用。蟹壳粉汤，把吃完的蟹壳、虾壳用搅拌器打碎后加水，熬30到40分钟，过滤掉虾壳后，还可以加米混合煮粥食用，能提高一定的人体免疫力。好，来自新浪微博的网友廖先生问：只要秋天一到，我女儿的嘴唇就特别不舒服，有时候还会干裂起皮，是不是因为她体内缺乏某种维生素的缘故？需要去买药片补充维生素吗？维生素 B2其实B2，你可以补充一点维生素 B2的药片，也可以从这个食材上面，其实糙米。你给它熬米粥或者是米汤，这个时候就是用那个糙米，对，糙米或者是全麦面包，这些都是富含维生素 B2的。还有一个就是抹点润唇油，抹点润唇膏，对，里外都要，内外兼，把维生素 B2的药片磨碎以后。混到润唇膏里面抹，不用这样做。还有一些就是说我们说润肺的一些食材啊，其实是肺主皮毛嘛，对就是说你润肺的一些食材对于你皮肤的一个水润程度都是有帮助的，都可以。反正吃点维生素 B2是可以的，包括什么口腔溃疡啊什么的都可以。对，太是了。老师，我现在嘴里就有将4颗溃疡嘛，差不多。你干嘛了呀？而且最大的一颗差不多跟小手指的指甲这么大，我就一直在吃维生素 B 族，一直在吃，因为它有愈合的作用。你就错了你不能说真的是 B2，你别吃 B 族，就只吃 B2 最便宜的那种 B2 吗？对。哟，你 B 族又一堆了，又不行了，是不是王老师？对，就是 B2。哦，那我还学到了。然后你的口腔溃疡，从中医说起来，其实也是寒热错杂的一个。是我有虚火上燃的症状。对。你是偶尔发生呢，还是习惯性溃疡？习惯性溃疡，尤其像我的职业，我动不动做节目做问嘉宾问题，问一问，突然就这边流血，我自己都不太知道。偶尔流血啊，就有的时候它就长在牙的旁边，它就真的磨到了。向嘉宾张开了血盆大口。对，磨到了，所以就刚好。他这个是阴虚。对，阴虚虚火上燃，对，你是很厉害的。然后是上火下寒，
哦，明白，咱得下来好好探讨一下。不，你这个真要调理一下，因为是长期的口腔溃疡一定有问题。是，我知道，而且你要偶尔呢，人家就是一个白点疼，贴个什么一可贴1晚上就好了。有我那不行，一颗必须要2个星期才能好，估计一个多星期差不多。它算比较严重。哎呦，那也很严重，你要找中医调一调。是。好。希望那个下次见你的时候有所缓解。好嘞，我们这儿专家也多，到时候可以给你提供一些建议。好的，一定谢谢老师。好，我们接下来给大家做菜，这个做的叫椒盐鸭架。我们把鸭肉片给顾客吃了，鸭架子呢就留下来了。这不就是鸭肉吗？这儿？因为你看好多皮啊、肉啊都没了。因为吃烤鸭是没有鸭脖子的。是。啊，所以你看鸭脖子还带点皮，其他的地方都没有皮了，就已经被骗走了。对。接着鸭架，剁成块儿，干淀粉，这青葱啊，这个洋葱、青红椒、葱花、孜然、椒盐、料酒。哎，调料还蛮简单啊。对，我们呢，做的时候要把它稍微过一下油。还要过一下油。过一下油，加一点点干淀粉。哎，我倒的是鲁花花生油，我们要把它油温高一点，高一点才能够炸。可是我看这个鸭架，它本来就表皮挺干的，它会不会更干呢？就因为它比较干，口感已经不是很好了。哦。那么我们把它过个油呢？干脆就吃酥脆的，索性让它酥一点才好吃。是这个意思。你看，包括咱们什么一鱼两吃啊，龙虾两吃啊，剩下都得过油炸一下。对，不然的话它那个口感不太好。好，鸭架。为什么要加点干淀粉？就是怕它炸锅。过油的时间可以稍微长一点，就让它干一些、酥一些。哎，完了以后，立秋的时候施粥的时候，同时施点鸭架。那要请刘老师帮我们去掌勺。没问题，没问题。好了，稍微炸了一下。哎。我都咽口水了，闻起来好香哦。哎，鸭肉那香味出来了哈。这个可以直接撒椒盐吃了吧？不，再炒一下。锅里倒入一点点鲁花花生油，一点啊。再用葱蒜倒进来。鸭脖呀、鸭架呀、鸭肠啊、鸭胗呐、鸭翅膀啊、鸭腿呀、鸭舌呀，在武汉你各种你都吃得到。都分割了，反正对，除了鸭屁股都有的吃。鸭肉，来点料酒。好香啊！椒盐，孜然，最后放。来，孜然，好。哎，这香味儿足够浓烈，配上清淡的粥，其实还不错的选择。其实他们分割以后，鸭头有专门卖鸭头的，对，鸭脖子很受欢迎，鸭翅是，鸭脯，然后鸭胸肉呢，基本上就用来炒菜了，甚至鸭腿肉也是炒菜鸭舌现在也很受欢迎。对，鸭舌是卖的最贵的，对，最贵的。对，后来就是鸭舌帽也卖的不错。对，鸭舌帽也挺好的。对。在成都，还有专门卖什么的鸡冠。对，哎，这个我也听说过。对，现在北京的有一些那个辛辣店里面火锅店里面也有鸡冠卖，涮的，对，涮的。一些卤味店也有。你要吃的就是最讲究的，
我吃过那个雀舌，哎呦，什么的？麻雀舌头，是三角小尖的那个吗？刘老师，哎呦，我见过那道菜，但是我有点下不去嘴。那么一盘得多少雀才能集成那一盘呢？好香，好香也吃吧。我来替姐姐吃了吧。有闻着就特别香。椒盐鸭架，食材：鸭架、洋葱，调料：干淀粉、青红椒、葱花、料酒、孜然、椒盐。做法：一、往切成块状的鸭架上撒上干淀粉，拌匀备用。二、锅中倒入食用油，待烧至70%热时，倒入鸭架过一次油，炸好后捞出待用。三、再往锅中倒入食用油，烧热后放入洋葱、青红椒、葱花炒香，随后放入炸好的鸭架、黄酒翻炒。四、最后在锅中加入椒盐和孜然，翻炒均匀即可出锅。老刘贴士：一、需要加入洋葱等香味较重的蔬菜，这样吃起来鸭架才不会感觉油腻。二、鸭肉具有滋阴补虚的功效，体内有热爱上火的人食用最适宜。9制糖浓缩6味地黄丸，提示您继续收看精彩节目。秋天来了，春华秋实，也祝大家呢在秋天保重身体，收获成绩。感谢王老师，感谢鲁花花生油，感谢静心口服液。接下来我们的节目都会在秋天和你约会。养生笔记：中医认为秋与肺气相应，秋天容易伤肺，呼吸系统等慢性疾病也多在秋季时复发，所以秋季保健以养肺为主。秋季应该进行适当的平补，在恢复和调节人体各脏器机能的同时，切记不可补得太滋腻，大量进补会骤然加重脾胃负担，所以秋季进补之前要给脾胃一个调整期。可食用一些有营养、易消化的食物，如用山药、茯苓、红枣和大米熬成的粥，就有很好的调养脾胃的功效。如果您对我们的节目内容感兴趣，请登录饮食养生会的新浪官方微博留言，您提出的问题我们会及时帮您向专家咨询，同时还有大量精彩节目视频和养生笔记供您下载，赶紧关注吧。